玲珑啊！大家乐强讲台语，听讲读写，遮拢有欢喜平安，咕咕咕。主卡一张，游戏卡2张，声调卡4张，23个字母卡、故事卡138张，点图簿啊1本，字帖1本，台罗拼音表海报1张，白板笔1支。笑嗨嗨，台语发音玲珑啊，是学台语的好朋友。大鼓嘴，重点的落声，实在是足赞呢！这么好康的物件，实在是需要你的支持，即摆点赞哦！笑嗨嗨，台语发音玲珑啊！